为了夏天能穿上漂亮的小裙子，晚餐我经常吃这道菜。水煮菜要是吃腻了就换这个吃。先把金针菇切去根部，不要扔，用手撕成小朵，再把菠菜改刀成长条状。水开，放入金针菇和胡萝卜丝，再放切好的菠菜，烫1分钟，再捞出来过一遍凉水，口感会更加爽脆。攥干水分，再淋上屏幕上的万能蘸料汁，用筷子给它拌匀即可开吃。酸辣爽口，味道特别好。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关注我哦。